大家好，我是谢雷。外婆马上过83岁生日了，今天我去给老太太订个蛋糕。这次我的蛋糕要订的大一点，因为今年的话，我舅妈还有我弟弟，还有未来的弟媳妇都要一起回来给外婆过生日。而且今年还多了一个小刘，所以很久没这么热闹了。花油饼哦，妈！你看，我来订生日蛋糕。Tomorrow。拿蛋糕是这里吗？ 好，谢谢啊。麻烦那个生日蛋糕呢？那个阿豆。吃饭的地方选在了这家淮扬菜店，今在兰瑞新西吃。牛狗龙虾饼，第二道菜还是饼，上头是牛肝。我来帮蓝太太来一餐，来，好吧。虾黄拌饭，还有一只鸭血肥肠汤。 点了个摘包菜来着，都忘了。上水面。2.9、3点半的头脑。对啊。那要不你打开来看看喏？我待会帮你订个，非常有创意的。这前头你10年吃个蛋糕才不一样。1、2、3，哇，漂亮的。寿比南山。漂亮的。漂亮。啊。肯定要打个我吧，带不脱个。 来得个灵，好吧，人我183不容易呢。这个蛋糕做的真的很漂亮，大家看看怎么样？外婆这个愿许的我都听到了，希望我和镜子生个2胎，也希望我弟弟他们早点结婚，早点有宝宝。我们来看一个蛋子啊，晓得你哦。我不来吃，不来吃。那是巧克力，还是白巧克力？亲爱的，有叶子啊，你要有叶子。